亲爱的朋友，搜词风云是专注于分析和讨论那些引起台湾大部分网民关注的关键词和事件，从科技新闻到娱乐八卦，从社会事件到经济动态，无所不包。加入我们的频道，让我们一起探索这些话题背后的故事，洞察时代脉搏。我们的视频分为5段，分别为排名前5的台湾热搜词。你可以在进度条上看到段落标签。感谢你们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请点赞支持，谢谢观看。 Hot Search 1。 唐嘉宏，一位来自台湾的体操选手，最近在奥运会上大放异彩，成为了媒体和观众热议的焦点。这位年轻的运动员以其卓越的技术和惊人的表现，赢得了国际体操界的认可和赞赏，他的名字迅速冲上了热搜榜。这背后的故事值得我们细细品味。在最近的一次报道中，唐嘉宏展示了他非凡的体操技能，尤其是在跳马和自由体操项目中，他的每一个动作都精确无比，展现出高度的专业水准。从默默无闻到成为台湾体操界的明星，唐嘉宏的成功并非偶然，他背后的教练团队和家人的支持，以及他自己不懈的努力和坚持，都是促成他成功的重要因素。唐嘉宏的训练过程充满了挑战和挫折。在一次专访中，他谈到了自己如何在面对伤病和比赛压力时，依然保持乐观和坚定。他说，体操不仅是一项运动，更是一种心灵的修炼。正是这种对体操的热爱和执着，使他能够在赛场上发挥出最佳水平。那么，为什么唐嘉宏的名字会成为热搜词呢？除了他在赛场上的杰出表现外，他的故事也激励了许多人。唐嘉宏的成功让我们看到，只要有梦想并为之努力，就能在自己的领域中取得惊人的成就。他的奥运之路既是荣耀之路，也是励志之路。最后，我们不禁要问，唐嘉宏的成功能否激励更多年轻人投入体育运动，追求自己的梦想？他的故事又会对台湾体操界乃至全球体操界带来哪些影响？让我们一起期待未来，看看这位年轻选手还会带给我们哪些惊喜。 Hot Search 2。 张祝涵，一位来自台湾的轻艇选手，最近在奥运会上的表现引起了广泛关注。虽然他最终未能晋级，但他在比赛中的出色表现和坚持不懈的精神，让他成为台湾体育界的焦点人物。在最近的报道中，我们看到张祝涵在轻艇比赛中仅差1名就能晋级，这对他来说是一次巨大的挑战，但他依然保持乐观和坚强。他的教练团队和家人给予了他极大的支持，使他能够在这样高压的环境下发挥出自己的最佳水平。他的故事不仅仅是一次比赛的记录，更是一段充满着坚持和努力的成长历程。张祝涵的训练过程充满了艰辛，为了能在奥运会上有好的表现，他每天都进行高强度的训练，不断挑战自己的极限。他谈到，面对比赛压力时，心态的调整非常重要。他相信，只要不放弃，总有一天会实现自己的梦想。那么，为什么张祝涵的名字会成为热搜词呢？除了他在赛场上的表现，他的故事也感动了许多人。他的努力和坚持让我们看到，无论结果如何，只要努力了，就是成功。他的故事激励了许多人去追求自己的梦想，并且不畏惧困难和挑战。最后，我们不禁要问，张祝涵的故事能否激励更多年轻人投入体育运动，追求自己的梦想？他的经历又能对台湾体育界带来哪些积极的影响？未来的他是否能在下一次比赛中更进一步？让我们拭目以待。 Hot Search 3。 巴黎奥运会即将落幕，各国的奖牌榜也尘埃落定。这次奥运会，澳洲以3枚金牌的优势力压中国，表现十分亮眼。而香港队的江明慧也在个人项目中表现优异，为香港夺得了重要的名次，让香港队进入了奖牌榜的前10名。这些成绩背后有着许多感人的故事和艰辛的努力。澳洲队的成功来自于多年来的体育培养和训练体系的完善，
他们在多个项目上都有突出表现，特别是在游泳和田径等传统优势项目上，取得了不俗的成绩。澳洲的运动员们在赛场上展现了坚韧不拔的精神和精湛的技术，赢得了观众的喝彩和尊敬。香港队的江明慧在这次奥运会上再次证明了自己的实力，她的训练过程充满了挑战，但她始终坚持不懈，最终在国际赛场上为香港争光。她的表现不仅激励了香港的年轻运动员，也让全世界看到了香港队的实力和潜力。这次奥运会的奖牌榜也显示了各国在体育实力上的差距和进步，许多国家在传统优势项目上继续保持领先地位，而一些新兴体育强国也开始在国际赛场上崭露头角。这些国家和地区的运动员们在赛场上的表现，让我们看到了他们背后的努力和奋斗。那么，为什么奥运奖牌这个词会成为热搜呢？这背后既有各国运动员们在赛场上的精彩表现，也有他们为了实现梦想所付出的努力和汗水。这些动人的故事让人们不禁关注和讨论奥运会上的每一枚奖牌，每一位奥运英雄。最后，我们不禁要问，未来的奥运会上，还会有哪些国家和地区脱颖而出？又会有哪些运动员成为新的奥运明星？让我们一起期待，并且持续关注这些充满激情和挑战的赛事。 Hot Search 4. 周兴哲的《以后别做朋友》是一首在10年前发行的情歌，最近却因为在世界赛事中被选为比赛曲目而再度走红。这首歌凭极其动人的旋律和深情的歌词，迅速引起了全球听众的共鸣，成为大家热议的话题。在最近的世界比赛中，以后别做朋友被选为指定曲目，参赛选手们用这首歌展现了各自的音乐才华。这首歌的旋律和情感让观众和评委们深深感动，纷纷在社交媒体上分享自己的感受，进一步推动了这首歌的爆红。周兴哲的这首歌不仅仅是一首情歌，更是一段关于爱情和友情的深刻诠释。那么，为什么以后别做朋友能在10年后再度爆红呢？首先，这首歌的旋律和歌词本身就非常感人，能够引起听众的共鸣。其次，周兴哲的深情演唱让这首歌更具感染力。此外，世界赛事中的曝光也为这首歌带来了新的听众群体，让更多人了解到这首歌的魅力。这首歌的爆红也让我们看到了音乐的力量。无论时间如何流逝，好的音乐总能在不经意间打动人心。周兴哲的《以后别做朋友》就是这样一首能够跨越时空、引发共鸣的歌曲。最后，我们不禁要问，未来还会有哪些经典歌曲被重新挖掘，成为新的热门曲目？又有哪些音乐作品能够像《以后别做朋友》一样，在多年后依然打动人心？让我们一起期待音乐世界中的更多惊喜。 Hot Search 5. 在屏东长治乡长补选中，无党籍候选人吴亮仪以79票的微弱优势险胜民进党候选人邱家瑜，这一结果引发了广泛的关注和讨论。这次补选的结果对于长治乡未来的发展具有重要影响，也让人们对选举过程和候选人的表现充满了兴趣。根据报道，吴亮仪在竞选过程中展现了强大的个人魅力和贴近民意的选举策略。他不仅积极参与社区活动，还通过各种渠道聆听乡民的声音，赢得了不少选民的支持。而邱家瑜则依靠民进党的强大后盾和丰富的政治经验，同样在竞选中展现出色表现。然而，最终吴亮仪以微弱的优势胜出，成为新任长治乡长。这次选举结果为什么能够成为热搜词？首先，补选结果的悬殊使得整个选举过程充满了悬念和戏剧性，吸引了大量关注。其次，两位候选人的竞选策略和表现也成为讨论的焦点。吴亮仪的胜利被视为基层民意的胜利，反映出选民对于无党籍候选人的支持和期待。此外，选举过程中的各种细节和背后故事也引发了人们的极大兴趣。这次补选的结果对于长治乡的未来发展将产生深远影响。吴亮仪在当选后表示，将致力于改善乡民的生活品质，推动各项建设和发展计划，
他的当选是否能够带来实质性的改变，成为乡民们关注的重点。那么，这次补选的结果是否会对未来的选举产生影响？其他地区的选民是否会受到启发，更加支持无党籍候选人？长治乡的未来发展又会如何？这些问题都值得我们继续关注和思考。